全身 PET-CT 扫描有一定辐射， PET-CT 不应作为常规体检项目，不建议把 PET-CT 作为常规的体检项目，除非是恶性肿瘤的高危人群，身体强壮的中青年，以及没有任何肿瘤迹象的人，根本没必要做这种检查。更何况 PET-CT 检查也是有风险的，全身 PET-CT 扫描伴随着一定的辐射剂量，国家卫生管理部门曾发出文件，要求规范使用 PET-CT， 保护患者合法权益，要求其检查阳性率不低于 70%。 而在目前的医疗中，这个体检范围被人为的扩大了。据统计，各医疗机构通过 PET-CT 体检查出癌症患者的比例均不超过 2%， 也就是说有 98% 的健康人群白白遭受了 PET-CT 检查的辐射。日本是最早使用 PET-CT 进行体检的国家之一，由此还催生了国际体检旅游，吸引了不少国人前往。但日本的专家并不赞同在体检中使用 PET-CT， PET-CT 有一定局限，不能取代胃镜、肠镜等常规检查。其实 PET-CT 在肿瘤诊断方面也有一定的局限性，有一部分肿瘤的葡萄糖代谢并不旺盛，也就是说 PET-CT 也会录诊一部分低代谢肿瘤，包括渗透明细胞癌、粘液性肿瘤、肥泡细胞癌，还会漏掉一些有着特殊代谢的肿瘤。我们门诊就曾经看过因只相信 PET-CT 检查而漏掉原发肝癌诊断的病人。此外，PET-CT 的空间分辨率也是有限的，临床上小于4到5毫米以下的肿瘤，代谢即使高，有时也很难探测出来，并且有时 PET-CT 检查出的结果，影像学专家也不能够完全判定究竟是恶性肿瘤还是良性的。PET-CT 在发现空腔脏器、如胃、肠等病变方面也存在盲区，并不能取代胃镜、肠镜等常规检查，因此说 PET-CT 是什么查癌神器是不准确的、不科学的。目前在医学实践中，判断是否为恶性肿瘤仍然只遵循一个新标准，就是对病变组织进行病理检查，只有做病理检查才能够准确判定肿瘤的良恶性，其他检查都是辅助手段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访问 ttnews.xyz 获取更多相关资讯。